从刚才的报道中看到，美国出现了借由性行为感染兹卡病毒的病例。医师表示，兹卡病毒最主要是借由蚊子叮咬而传染，人与人之间的平常接触并不会有传染之虞，除非是性行为、输血以及母体垂直传染。而感染兹卡病毒的症状，则是与感冒差不多，但是感冒通常会伴随着咳嗽，兹卡病毒引发的症状则不会咳嗽，而且会有关节疼痛，以及会引发眼睛红肿的结膜炎。兹卡病毒的传染从中南美洲开始，有逐渐向各地扩散的趋势，这也使得世卫组织2天前宣布将兹卡病毒传染列为全球紧急公共健康威胁。I am now declaring that the recent cluster of microcephaly and other neurological abnormalities reported in Latin America, following a similar cluster of French Polynesia in 2014, constitutes a public health emergency of international concern. 世界卫生组织还预估，到了明年，全球感染兹卡病毒的病例至少为300万例。这也让各国政府开始动起来，为防范兹卡病毒的传染而采取相应的措施。医师指出，兹卡病毒与登革热、西尼罗病毒相似，都是由病媒蚊传染给人类，但人与人之间不会传染，除非3种可能。传染的途径除了蚊虫以外，还有其他的方法，性生活也会传染，会由怀孕母亲传给 baby。那另外一种就是由输血也可以传播。现在在巴西流行的Zika 病毒，只有对胎儿有影响。不过他们发现另外一种病好像也比较多。这个病就是一种那个末梢神经麻痹的症。那这个病症的话，就由脚开始麻痹，没有力量，那一直到了手臂，有时候到了呼吸系统就不容易呼吸。而要如何判定感染了兹卡病毒，有些症状可以参考。它的临床症状是发烧。轻微的发烧，还有结膜炎，结膜就眼睛红红的，还有就是皮疹，还有就是关节会痛。不过普通的感冒通常都有咳嗽，不过这个病没有咳嗽，因为它是蚊虫叮咬。那普通的感冒是呼吸道感染。医师强调，其实兹卡病毒的致命性不算太高，但是对于孕妇以及打算怀孕的妇女，则有产下小头畸形儿的风险。因此，民众只要小心，不要被蚊子叮咬，则不需要太过恐慌。而在美国南部的德州以及佛州等地的人口稠密城市，因为温度较高，适合蚊子生存，民众需要特别的谨慎小心。